期间你可能家人打麻将站起来就没有心跳了，或者是倒下去，那我们要叫叫压电，叫就是说先生先生，没有反应，看一下没有呼吸，那赶快挂号叫119，119叫，所以叫有没有动静，叫119，那再来是压，压是两个乳头跟这个中间的正中点，一分钟压100次以上，越压越大力越快越好，就是快快压，用力压，胸回弹不间断，这四个字我再讲一遍，快快压，用力压，胸回弹不间断，就是压到底，它血管才会贯穿前通。那你叫帮我叫19，帮我拿 AED 过来，那 AED 上面都有指挥，那很简单，我教大家口诀，打开来 AED 一个放在这里盖冰，一个放在右肩膀，但是要贴之前，你要先把 AED 打开，蓝色的压了，然后你贴好以后 ，AED 就开始评估他心脏有没有 AF 就是 atrial fibrillation， 那个 AF 是心脏没有跳，有的话，那你这时候你人要离开，然后就按一个黄色的，它会闪，恰你电下去，电完就继续压，这个叫做叫压电，叫看看有没有动静，叫119。拿 AED 过来，然后用力压，只要压心脏，不用管呼吸道，叫压电。如果你学会这一招，就会救了你一个非常珍惜的家人的生命，非常重要。过年期间你可能用得到。影片我上传在博恩人，你们下载一分钟再看一次。那个是从17分钟的影片截取精华，就这么简单。